各地的莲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师父呢，用这一张墨宝来跟各位大家来结个法缘。这里头的内容啊，师父写到：心若诚恳，光明出现。一个心啊，我们内心的世界，如果假使你是真诚的，是个恳切的。诚恳就真诚恳切，我们真诚就真心真意嘛，就是诚嘛。你恳切就很主动、很热情的，不要人家邀请，我们就很欢喜的去协助。所以心若是一个真诚，是一个恳切的，光明就出现。你的内心毫无虚伪，没有作假，没有隐藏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天地都明白。大家都知道你这个为人，所以你的心就干干净净的，就会出现光明。你看，光明一定出现。你的神识是干净的，所以你的光明就普照你了。光明就普照你，天地龙神护法都来普照你，拥护你。心若善良了，道德就显著了。一个人心存善良，就慈悲，我不计较，不记恨，什么东西都礼让。你看，很善良的人，他的道德就显著。道德，我们讲道德，就是我们社会的规范，我们应该有的规矩，应该知道的典范，大家都这么认定，大家都这么认为哦，知道吗？都这么认为哦，而且。我们的品德观念，大家都知道这样做是对自己、对别人都有好处。所以你看，社会的规范跟这些品德的观念，就你如果遵循善良，他的道德就特别的显著。大家都知道这个人是个大好人，是一个大善人，很主动、很欢喜的跟你亲近。人若实在，善言必到。一个人如果他实实在在的。真实不虚，那么善的缘就一定来嘛。你是一个实实在在的嘛，实实在在的，我不作假嘛，我对人都是很坦白嘛，我实在做人，实在的做事，实在的说话，那你指得人家信赖你啊，指得人家来仰仗你，那你的善的缘一定到。人若真诚，信用自来啊。一个人是真心诚意的，我们做事我们绝对不会前后不一我们内外要一致。我就是真心诚意的，那你的信用一定来大家对你觉得这个是可靠的，这个人不会欺骗别人，是一个可靠的，使得我们信赖他的，所以你的信用自然就来了。人若念佛，天神就拥护。一个人愿意念佛，佛就告诉我们，念佛在末法时代的众生，一念佛有25尊的菩萨如影随形护持着你，有百重、千重、万重的龙天护法善神都来拥护你。你看，你是一个最吉祥的人，是一个最有善根的人，你是一个好人，是一个妙好人。所以各位，你看我们把这些东西如果做好的话，在人世间很幸福快乐，在临命中我们又能够往生西方净土，成就你的道业，功德无量。好，师父把这一章呢也送给大家。南无阿弥陀佛。